各位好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收听咱今日有影上大声，我是今日主持人市国用历史。什么叫四大优先？四大优先内底，为台湾文化开始，就讲出咱台湾人，咱到底什么是咱优先的项目？尤其是文化，台湾文化推广，台湾文化放在咱心内的这个优先，非常非常的重要。这是谢长廷在几60年前伊就提出来四大优先。在伊做市议员的时阵，李丽岛事件发生了无偌久，伊选市议员选掉了后来做立委，迄个时阵伊就提出来台湾优先、四大优先，所以要甲大家讲，若要知影四大优先到即仔不但无久，愈来愈新，愈来发觉是台湾正经咱行向民主的价值。若有想要了解，尤其少年朋友，咱若讲相当年纪的人，对四大优先拢捌听过。但是，如果是少年的毋捌听过的时阵，欢迎你来参加咱影子政府，就是咱谢长廷伊的新文化基金会长期伫咧办的一个活动，叫做新文化研习营。新文化研习营是针对着咱大学生、研究所的学生所举办的一个文化研习营，所以欢迎咱这好朋友、这少年朋友，大家来参加。当然有阿公阿嬷讲，我会使参加袂？我要甲恁下实咧。因为谢长廷办的这个新文化研习营，就是针对着大专学生，包括研究所学生所举办的一个研习营。所以阿公阿嬷要甲大家讲，如果你有孙仔，也是你的后生、你的查某囝，即摆当咧读大学，或者是大学研究所学生，你会用甲这囡仔说服，你会用甲这囡仔介绍，你会用互这囡仔知影，爱了解着台湾，才是咱一个少年人。后摆要台湾发展一个基础，应该有一个认识，所以你应鼓励因来参加。要甲大家报告，咱第17届新文化研习营要在台中来举办，欢迎大家来报名。3天2暝，歹势4天3暝，搁加1暝，4天3暝，3暝拢住大饭店，通豪大饭店，台中的通豪大饭店，住3暝，包括研习营的食。拢总在内，食较大，拢总在内，阁是住大饭店，拢总收偌济2000块，会使讲认真讲啦吼。这是大家爱开真侪钱来举办这个活动，2000块只不过是要互遐囡仔了解着讲，咱要来参加这个活动，你付淡薄仔钱来表示对这个活动你要来参加，你本身要来参加这个意识、这个意志的一个尊重安尼尔。如果若3个人斗阵报名，个人咧收5000块尔，3个人收5000块，等于1个人才1000几块，所以欢迎大家来报名。咱报名用咧卡25500888，25500888来报名吼。你首先甲大家做一个报告。当然，新文化研习营也会包括着咱要去师美高地哎嘛歹势吼，这个高美湿地吼，我来小图去细致怎讲倒边吼，高美湿地。你认识到生态这种无价这种会使讲是无价的这种认识高美湿地搁来去大家正南讲看一个建筑的水，传统的建筑，来看林家花园看一个921教育园区，包括921对台湾造成偌大的一个伤害高美湿地大家完了会去这生态文化对台湾正台湾文化这种介绍，拢会完了去参观，等于。原来有这种教育价值的这种参观访问，等于嘛是一种台湾咧讲的佚佗啦，嘛有啦但是这是有教育意义的这种活动，甲大家报告欢迎大家来参加。我相信咱大家有看到一个民调，今仔日嘛看到一个民调，就是讲这个民调是《远见》杂志，大家知影《远见》杂志是非常支持马英九，《远见》杂志对马英九的支持，会使讲是。无保留啦，公开啦。但是伊所做的民调，要甲大家讲，伊这个民调做出来，伊讲对马英九执政的满意度，整体表现，敢若有23%表示满意尔。23%表示满意，来咧民主国家，讲歹听是保证袂牢安尼，要连任是保证袂牢，而且有可能随时爱落台呢，民众会叫伊爱落台呢。马英九即摆民调剩23%，若无满意的咧？无满意有66.3%，66.3%，哇！拜托诶，这是偌尔严重呢？马英九得着地角着无？
伊无资格。所以马英九的支持者，包括立法委员邱毅，伊安怎讲？伊讲，这个民调是咧地质化最近一连串事件发生进前所做的民调，所以啊是反映进前的，那即马为准。干嘛呢？歹势，今仔日上新的民调，外省拄拄做完呢。当时做的一个地质化统计了后，国民党用拍用整个用弄的，为地方制度法强行来统计，即个法律统计了后，马英九个拳头舞厉害，讲哦，这才是一个团结的党，我们要复制这个经验。好啊，讲到安尼，变叫安尼，看到金溥聪面无表情，但是眼光安尼看，马英九迄个眼光，互咱看着，敢若讲，非常欣赏的迄种眼光，安尼看落去，怪怪啦吼！迄个眼光，毋知啥物情形叫种眼光，我毋知，大家去想一下，去看迄个情景。嘿，硬起来啦，硬起来啦！安尼即种情景安尼。马英九讲完了后 ，TVBS 马上做民调，啥物民调？伫咧立委补选，伫咧地制法，就是地方制度法通过了后，政党的形象马上做一个民调，拄来公布一个民调。即个民调是 TVBS 做的哦，更加免讲，好啊，听马英九听甲是不但公开，赤裸裸啊啦，拢无穿安尼咧甲听啊啦，赤裸裸安尼。即个民调安怎做？讲马英九的满意度再次降下，再次落降，再次的下滑，剩偌多？剩2成。比进前，敢毋是邱毅讲，《远见》杂志做的是1礼拜前的，还袂准啊，还歹势，就今仔日做的，有准无？剩2成，还佫较嗨，还佫较嗨。所以看到这个民调，互咱有一个感觉，今仔日咱毋是看到这个民调，咱建立的欣喜，咱就足欢喜讲，马英九民调愈加愈好啦，民进党才有机会啦。毋是安尼，民进党要跌，毋是讲因为你会烂，互民进党有法度来接手，毋是要安尼。那安尼时候，民进党就是一个毋知影要反省的政党啊。民进党是一个知影要反省的政党，所以一再对马英九提出劝告、警告。建议，甲伊讲，地方制度法袂使安尼统计，甲伊建议讲，经济真重要，甲伊建议讲，一个法袂使乌白签，甲伊建议讲，美国的牛肉袂使密室交易，甲伊讲，MOU 袂使无经过人民的同意乌白做。即个讲遮多，马英九敢有咧甲咱听？无重视民意，所以咧，最后伊逐一直落落去，落落去受苦是啥人？是规台湾的民众呢？民进党若要执政，是咧建立咧。民进党的拍拼，台湾人民的拍拼之下，要建立要遮的时候，阮才要来执政，毋是讲伊做烂甲咱来执政，咱家己无进步，毋是。民进党有进步无？有，我要甲大家报告，进步真多。进步偌济，我用 TVBS 的民调讲互大家听，就今仔日咱所做出来的民调讲互大家听，这是咧地方制度法通过了后 ，TVBS 马上做一个民调，要甲大家讲啥？讲民进党的主席蔡英文。伊的满意度偌济4成，39%，将近4成。敢若27%无满意，村内人无意见，无意见就表示应该是满意哦，无啥爱讲安尼尔。所以你看嘛，蔡英文伊的满意度到4成的时阵，就表示讲民进党在伊的带领之下有相当的进步。再来要甲大家讲，半数以上的民众，50%以上的民众认为讲民进党非常重视着民意。非常重视民意，这是民众的反应哦，这是 TVBS 做的民调哦。民进党注重着人民的意见，注重着民意的时阵，安尼民进党有进步无？当然进步足多。一个无重视着民意的政党，绝对去互人民甲淘汰嘛。民进党在顶届立委全面大输，输甲比美国西装搁较大输，选了有够歹，比奥多歹搁较歹，好够歹，总统也输。所以迄个时阵，民进党可能有一寡问题，人民对民进党的无信任，当然阿扁这个事件等等，互民进党规个伊的民调、伊的形象规个落甲上低。但是即马人民看到民进党咧拍拼奋斗，知影讲民进党有重视民意。国民党咧，国民党敢有重视民意？国民党有重视民意，人民的即个意见才32%，敢若32%的人认为讲国民党为了重视民意。要甲大家讲。安尼讲真是有算重视民意，所以啊，若敢若有重视民意来讲，大家认为民进党才是正拍拼一个政党，重视民意一个政党。好，再来讲，
青年队啊边的事件，互民进党的连结青年拉到上低。但是即马大家看到啊，原来国民党也搁较差到啥物？差到吼，国民党的连结度，连马英九就台了后，几拍尔，26拍认为讲国民党是清廉的尔。但是即马认为民进党清廉的已经超过3成，所以我要大家讲，民进党在这方面来讲，伊得到人民，咱讲要清廉、勤政、爱乡土这方面，民进党开始得到人民的信任度已经出来啊。